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讲电台八式中的第四式切色点。这种呢方法是先用中锋勾出苔藓的形状，然后呢干了之后往里镶嵌颜色。这种颜色呢可以一般都是用矿物质颜色，比方说三青三绿啊，朱标啥的。块石头是吧？勾出那个苔藓的轮廓，圆形、三角形什么都行。然后呢，干一干，把这个镶上颜色。切色。